高雄市逐档拢有4万人去考乌多摆的驾照，也毋过呢，规个高雄煞敢若12大免费的练习场。这民代呢是代表讲，安尼是伤过头少啊。也若监理所是表示讲，其实只要有空间，拢会当来设练习场。也毋过，也是鼓励民众去驾训班练骑车，补助青衫，而且这场所嘛加较安全。第37表是乌多摆考照的第一关，不少民众会来监理所练车顺续考照。高雄当年有4万多人考乌多摆驾照，但是高雄敢若12个免费的练习场，其中7个拢是较庄卡所在家己画，4个是监理所的。上班时间才有开讲，亲像这个少年囡仔，都因为来时间唔对，直接公啊等。还没有看过真实场地来看一下，因为我家附近公园就是那种就是绕来绕去而已，就是没有那种真实场地。地方认为乌多摆考照的练习场不足，监理所讲，其实练习场无需要申请，只要地方有所在，拢会当家己讨规价来画。林恒供应庙头前的庙埕都有一个练习场，边仔店头家讲，常常有人来练车，不过也不时看到发生意外。高雄区监理所是建议大家参加驾训班考照，安全利便，佫会当领到1300块的政府补助。遮足侪拢来遮练。啊，来练啊，因练的，你感觉会不会发生较特殊的代志？有啊，边仔车边仔拢会停车，啊，伊拢会弄到边仔车。我看过一场弄到边仔车，啊有伫遮冒摔倒的。啊，为驾训班去训练呢，其实咱会当减少咱违规的风险啦，大概当降低了吼，大概违规就大概5-9%。啊，若是因为骑出去发生意外的，当降低大概36%啦。高雄有登记的乌多摆数量是全国第2。去年高雄监理所考照有43128人次，其中敢若6380人是参加驾训班的。虽然甲3年前比起来增加要1倍，不过比例才14%，也是伤低。监理所讲，到今年的11月底进前，也阁有1300块的补助，请民众多多利用。记者柯家柱、邱朝阳高雄采访报道。